电影里面这些音效都是怎么来的？ All the time. 在僵尸电影中，你经常可以听到各种瘆人的吃肉的声音，但其实呢，这些声音是咬水果，而不是真的吃肉。记得要选 juicy 一点的水果哦。当然了，用肉来发出肉的声音也是非常好用的。非常痛的骨折或者裂开的音效，用的最多的道具则是芹菜，或者任何脆脆的蔬菜。而人在雪地行走的音效，则是用盐或者沙子来代替。各种特性都挺像的，对吧？马蹄的声音则是靠着石头或者椰子壳人工配音的，而磁带则是模拟风吹树叶的优选。鸟群飞翔的镜头、扇翅膀的声音，其实可以用手套就可以复刻。当然了，你也可以自己试着配音，比如说倒水嘛，就是。